一种有趣的学字方法就是每日一字。您可以选一个专注的字，比如跳。一天中，您和您的孩子可以找方法去学这个字。举个例子，您可以说，让我们看你能跳多高。或是您的孩子可能说，我刚才看到一只松鼠跳进那棵树里。或是你可能说，让我们跳过这水坑。这么做可以帮助他们学习，一个字可以有不同的方法用于一个句子。